人生中呢，死亡是必然的，也总会伴随着各种大病小病。可是只要不生绝症，大部分疾病还是可以被治愈的。那又有哪一些病症呢是不可以被治愈的呢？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看世界10大绝症。第10名，早衰症。早衰症呢也被称为儿童早老症，它是一种先天遗传性疾病，主要呢会发生在儿童的身上。患上这个病症的儿童呢，他的身体会以5倍到10倍的速度在加速衰老。也就是说呢，一个5岁的孩子，他就已经拥有了25岁的外貌和身体状况。他们还会患有一些老年人常有或者老年人特有的一些疾病，比如像是关节炎啊、心脑血管疾病等等。因此，患有早衰症的儿童通常很难的活过13岁。但是根据目前最新资料显示呢，早衰症研究基金会已经发现了一个用于治疗癌症的反应肌转移酶抑制剂 FDI 已被证实对治疗早衰症是有效的。所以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呢，早衰症可能就已经不是我们今天所说的绝症了。第9名，老年痴呆。老年痴呆的学名呢叫做阿兹海默症，主要呢它是发生在一些上了年纪的老年人身上，它会使到脑缩小以及脑细胞死亡的情况，导致患者记忆力、行动力、思想和社会能力持续的下降，影响患者的个人自理能力。这个病呢其实相对来说它不会影响寿命，致死率也相对来说不那么的高。而它之所以被称为绝症呢，是因为患者在患上这个疾病后，通常生活都已经不能自理，所以容易发生一些其他危及性命的事件，而且对一个拥有阿兹海默症患者的家庭来说呢，是一个非常重大的负担来的。最重要的是呢，这个阿兹海默症或是老年痴呆呢，在全球范围内呢都没有一个可以治疗相关疾病的一个药物，最好的办法就是早期的预防以及干预。第8名，艾滋病。这个病绝对是最有名的，也是最多人害怕的，常常都有人谈艾色变。这是因为呢，艾滋病是一个危害性极高的传染疾病，而且它跟上面2个有所不同的是，上面2个只会发生在特定年龄层身上，而艾滋病可以发生在任何年龄层的人士身上，它会攻击人体的免疫系统，造成了其他疾病的入侵。所以呢，得了艾滋病的患者呢，有可能一个小小的感冒就会很轻易的夺掉他的性命了。除此之外呢，艾滋病可怕之处还在它的传播。艾滋病的传播呢，是通过像是被感染的血液、精液、阴液或者是母乳进入到另外一个人的血液之中，它可以通过没有任何保护措施的性行为传播，也会通过共用被污染的注射器传播。还有就是比如如果你在医院不小心触碰到感染了艾滋病的血液，这些组织或者体液都会有可能被感染。虽然艾滋病呢它是一个不会遗传的疾病，但是感染艾滋病的妇女呢，可能会在怀孕、分娩或是母乳喂养的过程中，不知不觉中将自己的艾滋病传给了婴儿。比较幸运的是呢，艾滋病其实是可以治疗的，只是比较难被治愈而已。艾滋病呢有8到10年的潜伏期，而且在这期间呢是不会有任何症状的，所以通常艾滋病的患者很难提早发现自己到底是不是有患上艾滋病，这也是艾滋病死亡致死率非常高的一个重大的原因。第7名，糖尿病。糖尿病呢就是一个很常见的病症了，因为糖尿病比例非常高，在每10个人中呢就会有1个人得到糖尿病，大约就是18%左右这个比例。可是糖尿病相对来说跟上面几个比都好呢，相对来说没有这么的凶险，但是它非常容易出现一些并发症。而且呢，糖尿病最可怕是它目前根本没有任何的根治方法，它只能进行药物控制，也就是注射胰岛素。糖尿病对肾脏、心脑血管以及神经等等都有多方面的伤害，如果你不注意控制的话，它甚至会导致肾衰竭啊、瘫痪等等的严重后果。而心脏病和中风风险也会提高了1倍，也是导致过早死亡的一个重大原因。也因为如此，糖尿病甚至被列为了世界上第7大死亡原因。但是好消息是，糖尿病其实是可以被控制的，只要你平时生活多注意点，日常生活注意一些，少吃甜食，不要暴饮暴食，记得保持规律运动，其实就能很有效的控制糖尿病了。第6名，尿毒症。其实尿毒症就是慢性肾衰的最末期啊。而如果患上尿毒症，其实现在目前我们所有的医疗手段也主要只是以透析为主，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洗肾。70%以上的中期肾衰或者是早期的尿毒症患者呢，都会在5到10年后发展为主要依靠透析或肾脏移植来维持生命的一个情况。但是呢，其实肾脏移植的成功率很低很低，而且还要面对术后排异的情况发生，所以尿毒症死亡率还是非常的高的。第5名，渐冻人症。渐冻人症呢，也叫鸡尾说厕所硬化或者
运动神经元病，患者会面临肌肉逐渐萎缩或者是无力的情况发生，直到瘫痪为止。他的感觉就似乎身体像是被冻住了一样感觉，所以呢，他的名字叫做渐冻症。但是痛苦的是，这整个病症过程呢，他们始终会保持着清醒的意识和良好的皮肤感受能力，所以你只可以感受身体被冻住，动不了，可是你的意识跟你的精神状态全部都是好好的。他有一个患者非常出名啊，他就是著名科学家霍金。霍金呢，作为渐冻人患者呢，他很幸运的活到76岁，但是并不是所有渐冻人症的患者都可以像霍金这样的幸运。通常渐冻人症的患者的生存期其实很短的，他只有3到5年的时间而已。渐冻人症比较悲观是到目前为止呢，它还是一个不治之症，也就是真正的绝症。就算你早期发现、早期干预了之后呢，其实它的作用也不大，它根本不可能治愈，甚至也只可以延长一点你的生存期而已。第4名，胰腺癌。胰腺癌呢也被称为癌中之王，这是因为它在人体的位置很特殊，所以想要在早期发现它是一件很困难的事，再加上呢缺乏有效的筛检手段，所以可以说呢，88%的患者发现了胰腺癌的时候，已经是进入了晚期的时候，错过了最佳的医疗时间，所以这也导致了它的死亡率非常非常的高。那胰腺癌早期症状是什么呢？我们又该如何去预防胰腺癌呢？多数胰腺癌患者的早期症状都会是出现了像是上腹不适或者是隐痛、胀痛的情况。很多人都会把胰腺癌跟胃病混淆了，但是胃病的话，基本吃了一些药呢，就能很好的控制了，但是胰腺癌不能，所以这点非常重要。如果你的胃病你一直胃痛，吃了一些药都不会好的话，那你就要注意一下，看看是不是胰腺癌的发生。还有就是大多数的胰腺癌患者呢，在疾病初期的时候都会有消瘦啊、乏力啊、体质量减轻的情况发生。至于如何预防呢？它唯一的预防方法只能在日常生活中注意避免暴饮暴食，不要抽烟，不要酗酒，这样就能大大的减少患上胰腺癌的风险啦。第3名，晚期癌症。癌症，我相信已经家喻户晓到大家都知道，也大家都非常非常害怕的一个病症，它更是全球第2大死亡原因。不管是哪种癌症，到了晚期其实都非常非常致命，甚至是说死亡率高到离谱。其实哪怕我在拍这个影片之前，我也知道有些癌症其实是可以被彻底治愈，像是一些宫颈癌啊、口腔癌啊，还有一些像是乳腺癌等等这些癌症呢，其实都可以被治愈，甚至治愈过后还可以像普通人一样生存，也不会影响到寿命之类等等。但是这些前提都是在早期发现、早期治疗才有办法被治愈。到了晚期一样也会变成一种绝症，非常的致命。总之，早发现、早治疗是唯一一个能够提高大部分癌症的生存率的一个办法。第2名，心脑血管疾病。心脑血管病呢是威胁人类健康的一个头号杀手，更是全球第1大死亡原因。每年都有1700万人以上都死于心脑血管疾病，也就是说，平均每5个病人中就2个是死于心脑血管疾病的，比例非常非常的高。而这也是因为它的3高特性，那就是高患病率、高致残率、高死亡率，所以以至于哪怕在拥有最先进医疗手段的今天都好呢，让有58%以上的心脑血管疾病的幸存者呢，他们在手术后依然生活不能自理，而且像是脑梗塞一样的急症发作起来呢，是非常非常的致命的，轻则半身不遂，重则直接丧命。而脑梗塞其中一种类型呢，就是我们常常听到的中风。可以说呢，这个心脑血管疾病已经非常非常可怕了，但是你不要忘记，它只是第2名。接下来我们来聊聊最可怕，也就是致死率甚至达到100%的10大绝症之首，那就是第1名，狂犬病。狂犬病呢是人类拥有文明至今为止呢唯一一个致死率达到100%的人畜共患的急性传染病，它的死亡率接近了100%。也可以说呢，染上狂犬病几乎就等于没命了。而且目前全球范围内呢，根本没有有效的治疗手段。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统计表明，最近10年来呢，全球大约有6万人以上呢是死于狂犬病，而它死亡病例主要分布于亚洲和非洲。其中呢，印度呢是狂犬病死亡病例中最高的，它大约占总数，就是占死亡总数6万人总数中的1/3，也就是大概2万人左右都是死在印度的。而中国则以每年平均有2000人死于狂犬病的数字屈居了第2。目前呢，其实对于狂犬病的主要治疗方法还是来自于注射狂犬疫苗，也就是在你被抓或者是被感染狂犬病后之后，马上去注射狂犬疫苗。所以这边要记得，即使你是被咬、被抓伤之后没有出血都好，或是酒破皮都好，都要记得
一定要去注射狂犬疫苗，因为呢，它都会有机会感染了狂犬病，而且狂犬病的潜伏期呢，短呢是在2到3个月之间，长的甚至可以达到5到10年以上。而且31%以上的患者感染狂犬病呢，其实都是在没有被抓出血的情况下所感染狂犬病，所以呢，千万不要抱着任何的侥幸心理，被猫狗抓伤了之后，记得一定要去及时注射狂犬病苗，不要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我是EJ，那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